我有本事上台，你有本事来看吗？你在邀请我呀？玉，我只有你了。老高，哎，我觉得这儿真的修改，对吧？大家好，我是计算机系的方淑苗，我是朱韵，今儿我俩给大家说段相声，逗大家乐乐。哎，朱韵。 今天当着这么多观众的面，我问你一个问题哈，你说。上午大学，你这不废话吗？咱俩现在不就在大学吗？谢谢大家。完了。 不好笑吗？大家赶紧开机学习啊！别瞎耽误功夫了。你啥意思呀？方大班长，你要表演也表演，让我们当观众我们也当了。该干点正事儿了吧？不是，你听都听完了，是好是坏倒是说说呀。你要听实话吗？你要是不想砸了我们班的牌子，就别上，就这个，你还不如让朱韵来个反手摸肚脐。人有那么差呀、啊？这个表演特别好吗？这个表演。 叫什么名字呀？是你们两个自创的吧？我觉得应该叫“活体雕塑”。李勋同学，你不要出口伤人啊！你不在天台敲你的电脑，有时间跑来笑话我们？你们一点自知之明都没有吗？我觉得你们这个地方不应该叫兴趣小组，你们就是在过家家，要是上了大学，每天还琢磨这些没用的东西，我劝你们也尽早解散吧。 别浪费时间，浪费资源的。李轩，大家都是同学，你说话没必要这么难听吧？对呀、啊，你也太瞧不起人了吧！你这么看不起我们，你跑这儿来干嘛？林老师把这儿已经批给我们实践基地了，以后这儿归我们。凭什么呀？你站住！ 我们是不如你，我们过家家，你和我们抢地盘有意思吗？有意思。迎新晚会是吧？我真觉得你们应该去表演，人家晚会都是吹拉弹唱跳，多没意思呀！就你们往那一站，直接被人笑话，多好啊！我有本事上台，你有本事来看吗？ 你在邀请我呀？这么想让我去？幼稚，小学生。